三千多，太扯了，太扯了。欸、我一定要讲、哦，你这是讲什么？我跟你讲，我这是给你们丰衣足食，有铁有石头，上来还有、不要吵啦，对，不要吵，可以可以，对对。你这棒！你们两队打到最后，还以为你们要那个和平了，对。因为想说就只剩一个，然后你们这样一个人两个人，有没有？说明要同盟，就没想到马上露明就死了。没有没有，多拿一本书啊，赚！公主之间果然没有什么友谊，好可怕！真的，说好的要同盟，有没有？都是骗人的，都是骗人的，没有啊，都是骗人的，骗人的，好可怕！我快笑死我，泱泱杀了五个，泱泱杀了五个。我那泱泱最近压力太大了，他在写杀人控制，傻。哎，泱泱超猛哎，压力太大。我刚刚不知道怎么了，不好意思，刚刚没有记忆了。你可以回去看重播。他可能喜欢被叫公主，有没有？还公主哇，好爽啊！没有好吗？哇，有 buff 效果，让你拍什么叫公主？这公主也太凶了。见识见识。然后我特别哇，好多海、啊、那一击吗？那是一击吗？哇，对啊，对耶，海底一击耶，还有一击，我们可以简单快速场啊，不用公主了，好不好？好，好给大家那个、啊、吧，海底悠游，深海漫游，深海漫游，海底悠游，是海豚悠，是海豚悠游，海豚悠游吧？海豚悠游加深海漫游，懂什么？我喜欢游到海底去嘛！OK，没有问题吧？海底悠游。海豚悠游呼吸吗？还是不用呼吸？海豚悠游，谢谢。海豚悠游啊，你给你给他自己还会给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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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哎、欸、，Are you OK？ 笑声跟小钟好像哦，小钟，这是要吸的吗？对，他上次吸吐之喵吗？他是已经不会呼吸了，吸吐。就他上次吸吸吸，然后就是笑到这样子，我就谁在吃饼干？谁在讲话？谁在吃饼干？吸呀，已经是酱油。什么？吃东西的部分。来吃饼干。我在吃，我这是。哦，你还真的在吃。每个人都知道好吗？就你觉得大家不知道。可是我吃很小声哎、欸。听到了啦。没有，超大声。你嘴，你现在嘴巴就是有东西的声音。你还吃？然后还有一种那个包装的声音。你还咬？对对对对对对，一百分贝吧。胶带。真的假的？你还咬？还咬？踢掉，他踢掉。踢的一清二楚。哎呦，没有吃的。那等一下就一般的开场喽。好，开场播。好。然后会有阿基会给大家游泳。嗯。好。对。哇，这这么多东西哦，你怎么了？啊，就是要一直给啊。那么哦，全属性哦。小声点。哦。不错不错，那就来飞机分队分有啦有可哎可能加油不是连续三场了对吧、啊、真的连续三场了不错我们好棒啊所以你们之间的那感情更好了是不是对啊哇棒棒、啊、哇我跟我生不一对耶今晚生一套咯可以你可以跟大家打个 pass 有没有挥挥手有同队伤害没问题开启同队伤害威爆然后开启哎呀酱油不小心波波我们是好朋友啊波波对啊我们是好朋友啊这个是肯定没问题的做福都看你我的颜色不是好像是回到我是不是你让他在立队好 OK 我们直接推出去把他推出去给你你不要打我们好不好好拜拜各分东西都走走走哈哈不用走了、欸、你们下去下去下去我看一下 OK 可以可以可以嗯嗯嗯
这是本来就虚弱吗？没有吧，这边上面才会有啊，这边才会有、哦，下面就没了，下面就没了。我想说虚弱要打什么？虚弱，虚弱你就只能找岩浆啊，然后去烧别人。没有，可是在水里耶，就往下挖。通常打水战吧，然后往下挖，不然就是。好像也没办法嘞，对耶，如果大家都在水里的话，空手护干，没有啊。如果虚弱的情况下，空手没办法。白痴，你吃东西在没有听到，你试试看。我小声一点，我再小声一点。你每次都小声一点，都那么大声。你说我哪有？你再吃，我直接进你麦哟、哦。不行啦！哦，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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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欸，看到喵哈了，看到喵哈了。我看到巧克力了。太快了啦！在山上。桑桑迪害，那就是比手速的时间啦，杰克，我相信你很会，你前面的工作还要做很快。OK， 我来了，我直接做石斧了，完全不管了。Okay. 木斧啦，隐约在游泳 了，他在游过来我们这啊。我刚瞄到他游，那我们是不是还是要得坐个船啊？不然追人好难追哦。可啊，可啊，可啦可啦可啊。可好，可乐。好了，可以来看他们在哪了。哎、欸，我做错，我做成石稿啊，不，我做成木稿。你做石稿？哪里呢？哦、我看到猫了，我看到猫，猫咪好像靠近我们这里了。看它在右侧，哪一只？哪一只？有好几只。哎、欸，看到鹿、喵。我看到那个哎、欸，泱泱哎，我们左前方，左前方，左边山上，左边山上是那个巧克力他们。嗯，我刚刚看到喵，它在右边。我看到了巧克力在那边，那边，那边。哎、欸，哎，鹿咪在右边，鹿咪在我们的右边哦。对，这个地方，在这个方向我看。哪里？等下，巧克力在游泳，巧克力在游泳。波波，我掉下去了。打波，打波，不知道会不会？我看到泱泱了，我看到土司喵了。我刚刚竟然全部投进海里了，我怎么全部都跳走啦？哎、欸，跳了呀！钻石哎，有没有看错？哦，他去找沉船啊。哦，他们其他人呢？其他人都跑不见了。波，等一下你还在追波、哦？我们完全不知道你跑去哪嘞。哎、欸，他们在海上，哎、欸，他们在海上了啦，汇、哦、合了啦，都在海上，都在海上，都在海上啦，他们全部都直接跳下去了。他们直接跳海了，希望会有拿鱼叉的僵尸哈，沉尸亚特兰提斯，哦，吓死我了！哎、欸，你看他们，他们两队在那边，哎、欸，怎么不见了？哎、欸，没去啊？对啊，所以那我们要下去矿那个什么矿洞看一下有没有铁吗？可啊，因为我刚刚看到这边好像有矿洞，找一下啊、哦，这里可是那个矿洞没错，我刚下去看没东西啊。烂烂，就一定要挖烂烂，好烂哦，烂东西。喂，好吧，那升级十字工具好了。好。嗷嗷嗷！我家狗在生气。嗷！他们会不会看？你觉得他们会回来到这个岛上吗？他们去另外一座岛，他们去另外一座岛、哦。他们两队都去另一座岛。我现在只看到 Bobo 跟，为什么看泱泱是在水上走路啊？好恐怖哦！他会忍术吧？太远？没有啊，悠悠应该也可以吧？哦，对耶，可以在水上走吧？他们在追喵哈，他们在追喵哈，他们在追喵哈，他们打起来，他们打起来，哎，没有，同一队哦，神经病，好可惜哦，嗯。泡斧头砍坏，感觉可以找一下哎、欸，再挖三个沙砖呢、啊？啊，有时候海岸边会有沙砖啊，有时候啦，这很正常的。我上去看一下，真的都没有过来了吗？哎、欸，我们旁边深海遗迹耶，超刚好的、欸。看到杰瑞跟喵哈了，哎、欸，他们打起来了吗？还是逆道啊？还是被牵线道啊？血，他们血是有扣一点啦，只有两个、欸。血挑水深哎、欸，这边应该有洞、嗯，可是好多感觉很多骷髅跟
蜘蛛在那边。哦，我看到他们了，对啊，杰瑞跟杰瑞喵他们是同队的嘛？杰喵、哦、同队的，他们说要上来啊！啊，这游好快啊！哦，小哎、欸，那边有一个盾牌的，那是谁啊？还在哪里啊？Lumi 他们，嗯，以 Lumi 跟雨月，还是我们要去掠夺他们的盾牌啊？走啊！啊，那个酱油跟杰克看得到我们吗？欸、这里哦，好，走吧，我们去找，我们去找 Lumi 他们。OK， 他们有盾牌，盾牌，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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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你太多工作台了。对啊，工作台超多的，偷偷摸摸。嘿，摸摸偷偷，狗狗摸摸偷偷，哎、欸，左边又有一个沉船哎、欸，哇，那沉船，哎、欸，那边沉船好多人哦、喔，哎、欸，对啊，那边沉船人也太多了吧？波波他们一队的五个人的、哦，五个人都在那边，走啊，哦，他要去找哪一个？刚看到卢米他们在这边啊，嗯，还是我走错地方了，应该没有吧？对啊，我刚看他们在这啊，我、哦、看到云月了。被洗被洗啊！等一下，刚那个啦，刚那个，刚那个哦，我刚想为什么打的没有用啊？被洗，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哎、欸，有团队伤害，有团队伤害，有团队伤害！这有点多危险。然后开始，哎、欸，有没有人要盾牌？靠！你们打！我觉得我需要补血的那个啦。投入吗？一本书给你，一本书给你。好好好，酱油。你也太大力了吧！我就想说亏了，我刚死了，可是他还站在我前面。我刚没有，刚刚他这一场是真的有点累格，因为我刚刚看也是一样。我刚有摸到啊，亏了，但是没暴击啊，反应。对啊，我就看他怎么还站在我前面。哪可能站在你前面？他死了。他们上岸了，他们上岸了，我们的另外一侧。谁？我不知道谁，你说哪谁？巧克力那队吧？那繁星你在哪？隔壁啊。哦，好，我在酱油看得到的地方。OK。怎么听到前线的声音啊？就他们在游啊！我感觉好冷哦。不是我冷哦，我觉得，而且是我喝了提神饮料，就上次也是礼拜二啊，玩那个啊。哎、欸，那边好像飞鱼哦。欸、真的哎、欸，好多只啊。好欢乐哦！杰瑞被追，好惨哦！我们要帮他。哎，好欢乐哦！来，我们去帮，我们去帮，我们去帮。好，走走走走走走走，他们好欢乐啊！怎么可以扫我们嘞？对啊，对啊，一起飞啊！一起飞，在哪里啊？这边这边，绕到另外一头了啦！太快了啦！对啊，你们撑着点，我们来了。杰克，你在受伤。我走了，没有在哪里啊？哎、欸，我没砍到，我被巧克力打死。哎呦，我在砍巧克力，我砍到巧克力一下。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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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哎、欸，我游来游去，游来游去。我怎么按到那个啦？哦、啊， 我没砍到，不，剩我了吗？不会吧？剩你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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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加油！你要死了，哇！加油！啊、哦，结果杰瑞居然还活着。我在找苏，杰瑞底下，而且这是哪里啊？他在远离战场的地方、欸，哎，天哪、啊，好，好、哦、亏我们帮他，好、哦，对啊，亏我们帮他，自己一个人在远离战场的地方躲着，还钓鱼。气死！气气气气气！哎呦！气气气气气气气！妙妙！啊，看他可能掉到什么？为什么布布受伤？你在干嘛？摔倒！他们在吸我们的东西。有这么好运可以赌到掉到强势攻吗？我是觉得有点难啦、啊。有点难啊，而且又加成他还要见识哎、欸，对啊，重点是还有强势无限，然后刚好身上有个见识，论这个几率，怎么可能？太难了，我觉得他要被找了啦，
他应该是要被找没错啦，只是他蹲着其实有点难找。没有啊，有天眼兵啊。哦，对吼，有天眼兵啊、哦，来了。哎呦，哎呦，游走，哎，哎呦，你要有去哪？看到僵尸在追他。对啊，他就拿了三叉戟在追。他没有拿三叉戟，好可惜哦，不然在水中一定更刺激。嗯。要游去哪里？你没有去的位。他想藏在水里。还要躲起来，你还躲猫猫？而且这个视角看起来很像是他屁股长。你看那个视角，他是屁股长了海草哎、欸。波波没看到他哎、欸。没有啊，波波眼睛那么大。他眼睛太大颗了啦。他有看到了。他天眼兵啊，奇怪。嗯。有了，来了，来了，来了，各种鲨鱼掉了，飞鱼杀掉了。对啊，现在为你们看到的是鱼儿水中游现场。哇，还把我们带来这里牵线，往上游，往上游，杰瑞往上，有没有这么？哦，是有，好敢哦！啊，杰瑞太敢了吧，杰瑞！哇塞，很痛，很痛！哇，可惜他没有躲，他应该他如果再撑久一点的话，难说哎、欸，说实在，他不该进来的、啊，好厉害哦！对啊，在外面他可能要游好了，感觉没机会的样子啊。啊，他确实是没机会啦，因为他没盾牌，他们有盾牌，可以在外面绕啊、嗯。那个没办法，嘿呀、啊，牵线没办法挡、啊，牵、嗯、线无法挡，不怕抖，挡不住，只能靠那个。哎、欸，好多、哦、是方块。怎么会是有人在放哎、欸？这超猛的，蛮好恶哦、喔！这也太先躲在海草里面，完全看不到，完全看不到。就算天眼兵有看到我，他们爆位置也很难爆，你知道吗？他就说在下面，在海草，我说啊，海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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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多，海草之术。哎、欸，这个然后最后竟然还进来这里，这个好恶哦、喔，太多了，太多了，太夸张了。还有我刚完全不能挖木头，气死我了。我们看刚看到啥？恶梦，好可怕！好恶哦、喔，我不要看了，太恶心了，好恐怖，太多了。而且它长得好像某个病毒哦、喔。密集恐惧症，密集恐惧症。好说，来自那个一开始，一开始是谁找到那个？哦，影院你们找到那个船，嗯、我们找到两台神船。有，你不是说箱子没有找干净啊？没有，你去了那个就只有那些东西，没有其他的。没有没有没有，我就找到铁啊，在上面。还有钻石，我原本想说啊，应该没办法，就哦，有七个铁，还有一颗钻。哇哇！就给啊，就给他寄钻石铲，有钻石铲。石哦，我上面那个没有。那时候只有我一个人，我就说我在这里，我在这里。然后哦，看到人，看到人，哎、欸，总是 Jerry 看不到哈。我那时候在想说，哎、欸，有船船的，然后就看到一颗巧克力的头冒出来，有够恐怖的。其实那时候我只有一个人，我很害怕。你知道我那时候手上只有一个东西叫木棒。啊，真好笑！好开心的、哦，我杀到人的。有我们这队那个波波更棒啊！啊，往上看一下，看到刚刚被谁打死啊，波波？没事啊，自杀。杰克的血是酱油打的啊。哎，杰克。都在打自己了啦！原来如此，他总会有塑料友情。听我解释，怎么有敌人在你面前不动呀？不要听解释，不听，不听。不是，因为我以为他不想说，你以为又以为站在我面前，你又怎么了？听我解，我解释完了。解释完了，解释完你要解释，可以听你解释几次？解释。哦，就是空投啊！而且刚刚看你们五个追杰瑞一个，真的画面很好笑哎、欸。哎、yeah, yeah, ，空投！我刚一回头，刚转最妙号的时候一回头，五个人一个成一个扇形追过来。对啊，哎、欸，然后杰瑞就妙号里一直走，不能偷看。好、啊，我快到了，不能偷看。好，公平公正。不公正，这不公平。没有你那个就是原本的、啊，他没有变啊。哦，是哦，是哦，对啊，是哦。啊，空投厂啊，耶、yeah. ，看完走的喽。
要玩久的吗？好。二十分钟后才说。OK。二十分钟后才说。啊，每这种啊，每三分钟会有空投。嗯，对啊，你也可以收集这些东西，就可以制作空投箱。是不是有人打掉了？有人拿掉了，有人打掉一些东西，打掉了，少一个种子呗。哦，羽毛也不见了、啊，酱油，酱油就是你，又是我。箱子也是可以，好不好？只要有这些东西，就可以合成空投箱。摆放顺序是随机的。哦，好，对，所以你也可以这样子比较容易啊。有没有三个鸡、两个毛、三个种子跟一个箱子，就有空投箱。三只鸡，三只鸡，三种子。然后这张地图呢，作者把它挑了一下，靠近中心点啊，零零的地方有一些生怪箱，有生怪蛋。好、哦，是什么生怪我也不知道、哦，他也没讲。好酷啊！他只说欢迎来中间。嗯，中交零的生怪座，怎么看不到？哪里啊？就脚底下，脚底下，现在看不到啦，现在脚底下，看得到，脚底下，看不到，就是有，看到有，啊，不知道里面是什么啦，生什么？不知道里面是什么，都不知道是什么，对吧？只是不知道是什么，不知道是什么，看到箱子啦，有吗？箱子看到了，看到一个了，生怪砖啊，生怪砖啊，看到好多，有四个啊，我也看不到，没有你看不到就可能去做视力了吗？视力。怎么办？哎，露露，戴上眼镜要看得到，戴上眼镜要 1.0 哦。啊，明明都没有呀，我想看到，我想看到你。没有啊，你在看哪边啊，就有正下方呢，正下方呢，这里啊，这里啊，来请来这里。他在边边呐，他在边边，然后往下看，你把拖哦。有看到一个，看不到。哇塞！你看不到吗？啊、他可能不认得生怪砖的样子吧？你还因为应该是认不得。你去看我们的台，你现在去看我们的台。那个是牛还是猪？这个有没有看到？这个有没有看到？这个这里。看到。我有没有看到你在里面？哇！你怎么被关起来了吗？妈！我靠！你怎么被关起来？你走不会晕？哦！上出千千万万个他喽！千千万万不会生气的啦！哎呀哎呀！那就来喽！那这次都没有金头颅喽。好，因为箱子都可能会有金苹果。嗯，好，没错。他怎么跑出来了？哈哈哈哈哈！出来了，出来了，伸出来了。哦，有那个波波，你可以去绿队就可以了。哦，讨厌我！好的，哎呦，完蛋，谢谢。有的好姐妹酱油在，我怎么可能想跟她一对？好姐妹，好姐妹，不好意思，你根本不是好姐妹。他要准备听你解释了，宣布决裂，讨厌我，是一个大大的心结。我跟你讲，为了他们这个好姐妹，我们就同队伤害还是看一下好了。哇！